这是400多年第一次鹿港的天后宫湄洲妈祖，还有嘉义铺子的配天宫举办了海天盛会，鹿埔新香的联合绕境活动。清晨，他们从鹿港出发之后，晚间住驾在嘉义铺子的配天宫，随行的阵头多达了80多组，相当的热闹。鹿港妈祖也准备了60000份的压轿金，供民众索取，祈求平安。80多个阵头和友庙浩浩荡荡行经嘉义铺子市的大街小巷，为鹿港天后宫湄洲妈祖开道，十分热闹。鹿港天后宫400年来还是首次举行联合绕境，经过一整天的徒步，终于抵达铺子配天宫，庙方准备盛大的迎接仪式，欢迎鹿港妈祖驾。 那受到我们埔子啊，这配天宫以及我们配子这么多乡亲啊的欢迎啊，万人空巷，非常的开心。两宫的妈祖啊，也在这里啊，经过百年的聚会啊，今天得以啊彼此啊终于结缘。那么希望讲啊，借着啊咱鹿港妈来到配天宫，这个历史性的意义啊，咱所有今仔日参悟吼，这个盛会每一个人，拢是咧啊共同咧描写这个历史。 为了这次前所未有的联合绕境，鹿港天后宫也准备了60000份的压轿金，套上印有天上圣母大福的专属封套，在现场发送给民众。成千上万的信徒涌入铺子配天宫，祈求两位妈祖赐福，周末夜宛如一场盛大的宗教嘉年华会。民视新闻郑荣文嘉义县报道。